浩然充塞在其中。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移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栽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恶目首玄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派怀抱，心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弥勒伏魔真经，神威普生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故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上志，玩人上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仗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散财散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抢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纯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欺，暗示无欺。恶六慎独，时刻战兢。克己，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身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至。视听眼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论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淡载，不有恶心。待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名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刻竹剔井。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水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友弟恭，今有律婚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
伯兮周礼，复得有嗣。鸡肠鸟肚，姑扫不宁。空中造谣，谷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己心。夫和复顺，如谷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见许有弊端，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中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常有魏征。今时笃越，今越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仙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心动为耳，万世长存。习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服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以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命臣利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可惧死生。丧气为常，家国天下。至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3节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，何同印证？奈何隐士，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隐晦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根修到底，
修己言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，事切过错，砥砺琢磨，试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精笔随事，告诫世人，以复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启诵，古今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宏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积。腰子补身，磨刀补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心经孝行，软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握，诵念已久。伏魔真经前诵自起，浩然正气，聪色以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哉勿呼，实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讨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存玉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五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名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造起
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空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稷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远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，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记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女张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治所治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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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浅显慈悲，感谢浅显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啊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主们，各位浅显们，大家晚安。哦，陈领任晚安。雅婷，还是诗婷浅显晚安。大家晚安。领任晚安。优秀啊，大家很优秀。